在这片森林中还生活着另一种举世闻名而且极为罕见的动物。和金丝猴不同，它的食物比较单一，尤其喜欢吃竹子。它就是野生大熊猫。大熊猫对声音特别敏感，这是人们难以见到它的重要原因。在茂密的竹林里，大熊猫很难看到彼此的身影，只能利用微妙的气味来互相交流。大熊猫一般身长120至180厘米。体重约60至110千克。其实，它们的消化系统更适宜消化肉类，而不是坚韧。冻得硬邦邦的竹叶难以入口，不过大熊猫却有巧妙的办法。大熊猫不像其他熊类会在秋季增肥，然后休眠。竹子的热量很低，所以熊猫必须整天进食。大熊猫的掌和熊类的掌有很大不同。大熊猫的前爪柔软，并且腕骨很大。仿佛是为了让它们敏捷准确地抓住竹子。竹叶被卷起来后更容易咀嚼。中原腹地曾经被广袤的竹海覆盖，那时大熊猫分布的范围很广。如今，协调自然与发展的方法之一，就是让野生大熊猫生活在专门的保护区内。